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，我是岳云老师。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呢，是谢金燕的歌曲《月弯弯》啊。我们前一阵子呢介绍过《爱笑笑看一切》啊，这嘛是谢金燕的老歌，大家感觉就好听啦。希望老师给我介绍一首这个燕子的歌，没问题。咱今天就来唱这首《月弯弯》，词是球球，曲是陈韶诺啊，这是一个4拍子的歌，速度是88啊，哆是降 B， 我们找一下降 B，C 啊，降 B 在这里啊，哆瑞咪啊，因为后段呢有一点点高，所以我给它降一个 key 哈，咪啊，来速度。咪咪瑞咪咪咪瑞咪哆瑞咪嗦咪哆瑞拉咪啊，这里是低音的哦。瑞拉咪咪咪瑞咪咪咪瑞咪哆瑞咪嗦咪哆瑞拉咪，风轻轻吹。花香来过，孤单无人陪，飘浪一张被要低，风轻轻吹，花香来过，孤单无人陪，飘浪一张被，是咪咪瑞咪，嗦啦嗦咪嗦咪。哆瑞咪嗦啦咪哆瑞咪咪瑞咪嗦啦嗦咪嗦咪哆瑞咪嗦啦咪哆瑞咪。嘿，同学，这里有休息，这里也有休息，麻烦看到休息务必要休息，不要唱得太黏，把它黏过去哦。来，春天经过，停，风雨来收花，停3月，只剩一片破碎的红花。这里呢，这个是几张被，这是红花，这2个音一样高哈。春天经过。风雨来收花，停3月，只剩一片破碎的红花。好，就是2个要一样高。来，咪瑞咪嗦咪哆瑞咪嗦咪哆瑞咪。这一行跟第一行90%都一样，只有哪里不一样？这个音不一样。它瑞拉咪啊，这个瑞咪啊，跟上面一样的。红花几句话啊，只有这里不一样。咪瑞咪嗦咪哆瑞咪嗦咪哆瑞咪，梦轻轻飞。思念甲飞，寂寞无人陪，爱情一句话。他叫咱轻轻啊飞，跟这个一样，所以要轻哈。梦轻轻飞，思念甲飞，寂寞无人陪，爱情一句话。咪瑞咪，嗦啦啦嗦咪嗦咪。咪瑞咪嗦啦啦嗦咪嗦咪，这里有休息。咪瑞咪，蝴蝶美丽，好酸涩来出味。蝴蝶美丽，好酸涩来出味。哆瑞咪嗦啦咪，瑞咪哆瑞咪。哆瑞咪嗦啦咪，瑞咪哆瑞咪。青春无风马要飞，长线风吹。青春无风马要飞，长线风吹。唱到这里过来的月弯弯啊，就副歌了啊。所以前面的这4行呢是主歌。来，我们把主歌连起来，1、2、3、4。风轻轻吹，花香来过，蝴蝶，对不起，
孤单无人陪，飘浪一张被。春天经过，雨风雨来收花。3月只剩一片破碎的红花，风轻轻飞，思念甲飞，寂寞无人陪，爱情一句话。蝴蝶美丽，雨伞洗来出卖，青春无风嘛要飞，长线风吹，咪嗦啦，哆啦嗦咪瑞咪嗦咪，咪嗦啦，哆啦嗦咪瑞咪嗦咪，月圆圆，春我无红线通好看，月圆圆，春我无红线通好看，咪嗦啦，咪瑞哆啦嗦啦哆啦啦，咪嗦啦，咪瑞哆啦嗦啦哆啦啦，月圆圆，剩我一个人在怨叹。这个怨呢，那哆啦啦，这里还有一个啦，对不对？怨叹。怨叹，请你这里要加一个安字才不会抢拍。月圆圆，剩我一个人在怨叹，咪嗦啦嗦啦咪瑞哆瑞咪瑞咪哆啦。这一句呢，这个拉咪跟拉嗦不一样，老师本来就不一样啊。对了，是没错，我的意思是说，拉嗦前长后短，拉咪两个平均呐，你看拉咪这个也是前长后短，这两个平均有没有？拉嗦啦咪瑞，拉嗦啦咪瑞，咪瑞咪哆啦，咪瑞咪哆啦，不一样对不对？对，老师你都讲太快了，害我都搞错，对不起啦，下次我改进 ，OK 吗？好，这样听懂了吗？是可以来，我们继续，咪嗦啦嗦啦咪瑞哆瑞咪瑞咪哆啦，岁月比烦拢是梦，青春比歌唱不完。老师又怎么啦？老师这一句字很多我都会又要跳房子，我都会唱不完，怎么办？没关系，来，老师偷偷给你讲一个岳云老师的偷吃步啦那个阿基斯有偷吃步，岳云老师也有了。岁月比烦拢是梦，赶快没有不一样了，要唱得轻唱轻一点就可以了，不信你试试看。岁月比烦拢是梦，青春比歌唱不完。真的呢，对没骗你吧？再一次，岁月比烦拢是梦，青春比歌唱不完。再一次，岁月比烦拢是梦，青春比歌唱不完。有没有好一点了？有你看。岳云的偷吃步有效来继续，拉哆瑞嗦咪瑞哆瑞咪瑞咪，月圆圆照着阮幽怨心头乱，心是闭口音。拉哆瑞嗦咪瑞哆瑞咪瑞咪，月圆圆照着阮幽怨心头乱，咪嗦啦拉哆啦嗦咪瑞咪嗦咪。这一句跟上面差不多但是多了一个拉，有没有？拉哆啦嗦咪瑞咪嗦咪多了一个拉咪嗦啦拉哆啦嗦咪瑞咪嗦咪，月圆圆，剩我无红线通好看，月圆圆，剩我无红线通好看，咪嗦啦咪瑞西啦嗦啦哆啦啦，咪嗦啦咪瑞西啦嗦啦哆啦啦，月圆圆，剩我一个人在怨叹，月圆圆，剩我一个人在怨叹，咪嗦啦嗦啦咪瑞哆瑞咪瑞咪哆啦。这一句节奏跟旋律就跟上面一样，但是字不一样，请要注意
咪嗦啦嗦啦咪瑞哆瑞咪瑞咪哆啦，岁月比合拢是空，爱怨人生讲袂完，岁月比合拢是空，爱怨人生讲袂完，爱继续。拉哆瑞嗦咪瑞咪嗦啦2、3，拉哆瑞嗦咪瑞咪嗦啦。这2句旋律一样，可是这里有唱字，这里要啊。拉哆瑞嗦咪瑞咪嗦啦，拉哆瑞嗦咪瑞咪嗦啦，月弯弯又弯月弯弯啊！唱到这里，我们看到反复记号的终点。哎呀，赶快来找一下起点在哪里？在哪里啊？这个那个谱上面呢没有注记啊。来，我告诉你，从这里2层这里开始唱啊。这个我们看到这个终点呢，反复记号的终点之后，它有间奏，间奏之后啊，来从这里，梦轻轻飞，思念甲飞，寂寞无人陪，爱情一句话。蝴蝶美丽，予霜雪来出卖，青春无风嘛要飞，长线风吹，月弯弯，春花无红线通好看，月弯弯，春花一个人在怨叹，岁月比烦拢是梦，青春比我唱袂完，月弯弯，照着阮。又怨心头乱，月弯弯，春花无红线通好看，月弯弯，春花一个人在怨叹，岁月离合拢是空，爱怨人生讲袂完，月弯弯，又弯月弯弯。唱到这里呢，我们看到3层啊，就是第3遍，这什么意思啊？我们唱到这里，第1遍呢要唱到啊，对不对？第2遍唱到这里，月弯弯，又弯月弯弯，请接这里。月弯弯，春花无红线通好看，月弯弯，春花一个人在怨叹，岁月离合拢是空，爱怨人生讲袂完，月弯弯，又弯月弯弯。我们唱到这里呢，爱怨人生讲袂完，爱月弯。有没有看到一个乌龟在这里？它写扩大，有没有？乌龟呢我们看到乌龟有一个特性，看到乌龟的时候，请跳过下面的词去找乌龟。乌龟在哪里？在这里啊！所以我们唱这里月弯啊，要接这里啊，这乌龟。往后找乌龟就对了，看到乌龟往后找乌龟，月弯弯。所以第3遍的时候呢，从这第3遍、第2遍啊，第2遍从这个蝴蝶美丽开始唱，对不对啊？唱到这里，月弯弯，又弯月弯弯，唱到这里啊，唱到又弯弯又弯月弯弯，然后直接又唱月弯弯啊，又一直唱到这里，月弯弯又弯月，没有，唱到爱怨人生讲袂完，月弯扩大，请找往后找乌龟啊，月弯弯。又弯月弯弯，再一次月弯弯又弯月，没有了啊！所以唱到这里，月意犹未尽，就没有弯弯了哈。月弯弯又弯月，好，这首月弯弯就给大家介绍到这，好听不？你喜欢我们岳云爱唱歌介绍给你的歌曲吗？欢迎到 YouTube 岳云爱唱歌频道啊，音乐教室频道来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用力的帮我们分享给其他的好爱唱歌的好